Leo 聊世界，天天都不信。大家好，我是 Leo， 今天来看印加人对上斯拉夫人。这场比赛是天梯的阿拉伯地图。好，先来介绍一下红方选择的文明是印加人。印加人最大的特色是他的军事单位都有这个食物消耗的减免，而且他的石头的使用费用也会比较少，例如城堡啊、城镇中心、建塔啊，还有这个哨站，这个石头的造价都是比较便宜一点点的。那印加人呢，拥有双倍人口的关系这个房子，所以一开始前期房子省下来木头可以多杀点农田。但印加人除此之外没有其他的经济加成，所以印加人呢还是要鼓励多多打架，比较容易获得一些优势出来。好，那接下来介绍一下斯拉夫人。那斯拉夫人最大的特色是他的步兵单位呢有这个王家四重，可以进行这个范围伤害进行伤害攻击。所以斯拉夫人呢，所以他后期主要是打步兵的，骑兵为辅，所以比较不太适合走这个骑兵的路线为主轴，会比较建议尽可能的去使用自己的步兵当做主力。那步兵之外呢，他的工程器造价也是比较便宜的，那后期也可以搭配这个伸头战术去做一个搭配组合。那比较常见的打法是工程器配上步兵，还有这个贵族铁骑作为搭配组合。那斯拉夫人的农田呢，它的工作效率是非常好的，所以斯拉夫人呢会比较偏向于走步兵跟骑兵路线。工兵单位的话不太适合，但也有那种封建小工转奴兵，然后再转骑士或是贵铁的打法，还是比较少见一点点。好，那接下来介绍两边的一个打法选择。那目前看到这两位选手呢都是很顶尖的NBL 对上 Casa。 那这两位选手我比较熟的还是 NBL， 应该频道内的还是对 NBL 比较熟悉。 好，那 NBL 这次选择的是印加。那斯拉夫人这个文明我以前很喜欢玩，但这次玩的有点腻了哈。这个斯拉夫人看似是新文明但他其实也没有很新，他2013年就出来了哈，在 HD 时代的时候就已经把它玩到烂掉了，它在决定版的时候变成正式文明，所以有一些文明新增出来，大家可能对于以前世纪帝国来说会比较新鲜一点这个文明。好，那现在看到印加人这边是点下了封建时代，斯拉夫人是点下了织布技术。那织布技术点完之后也马上补下了封建时代，两边的时代是差了大概20秒。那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人口差距呢？时间差距差了大概一个人口左右，因为这边 NBL 呢是偷了织布啊，这个就是游戏上的细节最近看到有一些职业选手开始会去偷织布，这一点到底可不可取那就不好说。那如果你是一个前期火龙爆炸的人，千万不要去偷织布，偷织布会被惩罚的。好，斯拉夫人这边过来看一下，撞 TC 还吃了几发箭矢，只剩下12滴血。好，但是老鹰这个情况下也做不到刺头，老鹰是打不到一般的刺头的，移动速度太慢了。好，这边刺头想回家去收割一下落马吗？斯拉夫人升到封建时代，马上补下马厩，开始围架，点下了一级伐木，并没有去偷这个一级伐木去按落马，这一点相当好，但是缺点就是前面的落马成型了会更慢一点。好，印加这边直接转了一个射箭场。那大家一定会说，印加人没有马厩一定是转射箭场其实也不是这么的一定也有这种双封建双军营的打法，只出枪兵跟老鹰的一个策略其实是有这个打法，但是也是不常见毕竟对方只要围得好这个枪鹰打法跟装甲步兵的这个策略很容易被攻击手克制住，所以通常只能对付那种对方死都不围，对方超级大烂土才可能打这个双军营打法，大部分还是这个枪矛前压然后配上老鹰比较常见一点。好，这边老鹰继续戳枪兵，这边细节做得很好，一直在左边一直在右边。好，但还是收掉了残血的工兵，工兵直接倒在地上。
这边村不敢走进去，哎，不是村民，这边兵不敢走进去，还在努力敲这个木墙。这个木墙可以敲7749天，应该是没问题的啊，一直敲一直爽。好，画面点下了一级农一级木 ，NBL 这边直接选择开农。好，毛兵这边稍微互丢，这边应该继续按毛兵就可以守住了。那斯拉夫人打算把自己家里给围死。落马看一下，好，上面落马稍微绕一下，但是有枪兵 ，NBL 防守还是有做到位的啊。左边这里防守有一只枪兵，可以可以。这里开始转老鹰喽。那正常情况下转老鹰的话，要补第二个军营会比较好，因为老鹰的这个制造的速度很慢啊，我记得现在好像30秒，我以前的速度很快，18秒就一只了哈，所以以前这个老鹰爆相当无解啊，数量一多起来，根本在开无双啊，所以现在的老鹰的建造速度变得很慢了哈，记得好像是18，然后26这样子，好像已经到30。反正时间上来说是越来越慢的啊，这个制造速度。好，这边枪矛全部回家 ，NBL 这边的防守是全军之力啊，快回家防守。这边点下了工兵一级射，还有步兵铠甲。斯拉夫人这边是骑兵，继续按，还有毛兵。好，看一下这边的大封建对打。好，毛兵往后拉，第一时间是想要收掉对方的枪兵，枪兵一收完就可以回头打架。还是直接硬上了，这边要等一下一级马凯吗？还是斯拉夫人这边想要拖时间？其实没有想要打一个大封建，这边资源量其实是可以点城堡时代的，但是他这一波的算是挑衅吗？让 NBL 动了真格，哎呀，我生气气了，直接 all in 一波，把所有的兵往外拉着打。现在这个局面反而对斯拉夫人相当不利啊，因为这也不能点去点品种，也不能点骑兵铠甲。甚至这个一级工兵铠甲也不能点啊，所以斯拉夫人希望这边是先点城堡时代，先用个箭塔争取一下时间，这个再继续打过来哦 ，NBL 可能会非常有利哈，毕竟它有一防跟一攻的这个射程啊，优势还是很巨大的啊。斯拉夫人靠着这个斜坡把 NBL 给逼退了回去，好，一点下城堡时代之后，马上补下了品种啊。那这边防务力也要补一下啊，这个马凯啊，还有这个一级攻击力。那这个毛兵要不要继续按呢？或是深战毛兵啊？这个就有点看情况了。因为斯拉夫人这边可以直接鬼转骑士，所以一级射要不要点，其实蛮看状况的。如果是要打开农情况的话，可以考虑点下战毛二级射，然后再配点骑士哦，再加力打啊。那已经剩下品种的情况下，不太可能再去深战毛兵了哈。除非他要打单 TC 强军师一波啊，那就另当别论哈。好，这边看一下，好，先过去打下枪兵。好，这边应该会先点个轻骑兵升级，还有跑速，然后二级马凯。好，二级马凯先点，骑士轻骑兵要点吗？这边再考虑要不要点轻骑兵。还是直接不升，点个跑速就好。好，这边再收一下，把毛兵全部送光。骑士这边是三马就出骑士啊，哇，这个很凶很凶。好，这里先补个二级伐木，不然待会木头获取太慢，可能会被越打越劣势。左边这里稍微看一下，哎呦 ，NBL 防守做得很好，把家里全部围死了。高手们哦，前期的围家都是很厉害，都是超级小围，然后后面突然就生死待死哦，直接围大，家里围好之后才有本钱打架啊。他们这个观念是非常扎实的。好，目前看到 NBL 这边是继续出啊这个工兵，好，工兵打斯拉夫人，所以最怕的就是遇到他的工程器啊，造价很便宜，弩炮、投石车轻松按啊，负担很小啊。好，斯拉夫人这边两台弩炮开始给压力了。斯拉夫人这里没有打算要升轻骑兵啊，这里五只肉马可以考虑投资一下的，因为印加哦看到自己出骑士哦，势必会转僧侣哦，所以这边应该是在找个肉，看有没有机会可以去点轻骑兵哦。好 ，NBL 这里是点下轮轴技术双 TC 开农，现在斯拉夫人是单 TC 农的啊，慢慢农上去的一个阶段。好，
这里有大部队咯、哦、这个部队很多、哦、这工兵数量来到了19支了、啊、正面19支、啊、那基本上只要20支工兵、哦、都可以对骑士造成大量伤害、啊、只要20支工兵还是25支的样子、啊、两轮、哦、应该是20支就够了，两轮就可以射死、哦、一支骑士、哦、但也要射得准。好，这边肉马先上去，没有轻骑兵，直接当肉盾。后面弩炮串烧过来，骑士直接上前硬砍。后面僧侣比较慢到啊，第二只僧侣过来，快招抢下，招到了骑士，就要赶快去打一下弩炮。弩炮这边可能会被收掉一台，有机会点掉一台。OK， 好，那这边老鹰回头，哦，这里有点打不赢喽。好，那斯拉夫人这里骑士继续往前贴，哦，继续射掉，工兵数量来到12只，还有12只还行 啊。这里补一个工程器制造所，这里投石车就可以有效压制弩炮了、啊、那斯拉夫人看到工程器制造所一定也要整投石车、哦、不然弩炮越出越多只会被投石车砸假的、啊、好，那这里有出投石车，哎呦，有在按投石车。 OKNBL 这边的对应很快，对手也是很快啊，看来对这个武影是相当的熟悉啊。好，那斯拉夫人果然是补下了轻骑兵跟耕种技术，开始转下轻骑兵路线。那现在这个也是马国的主要玩法啊，骑士大概累积到10支左右，然后转一些轻骑兵，等对方僧侣变少再补这个骑士啊。骑士数量前面补太多也是蛮伤经济的。那这里多余的黄金要干嘛？其实可以去转投石车啊，或者是去买卖资源，啊，买石头啊、钱压啊之类的策略、啊、都可以考虑、啊，啊，或者是把这个黄金拿去出僧侣啊，也是一个不错的方案啊。那斯拉夫人这边僧侣的优势呢，是有移动速度 20% 的加成的、啊，是所有的僧侣里面哦、啊、跑得最快的僧侣文明、啊，所以斯拉夫人这边打僧侣战也不会输给印加的。好，后防看一下，哎，这边我围好这个洞啊 ，NBL 防守还是很细的啊，啊，这么细的职业选手，一定是可以当个常青树了，他会容易被淘汰。毕竟这个游戏就是细节累加啊，能多细就有多细啊。好，后面三只僧侣过来招一下，先招了一只，好，招第二只，第三只要不要直接点后面呢？要不要考虑直接拉到后面？哎，这个洞最后打掉，然后用僧侣去招响。好，这里还有一只可以招哦。好，左边好像有点尴尬，把对手给逼退。正面这里有个小打洞，但这不重要。好，肉身挡骑士 ，NBL 这边相当果断，虽然有点小伤，但还是溜进去收掉了残血的。哇，斯拉夫人这边打得非常细。好，又再收一只村民，哇，这样就收掉了6只村民。但是这边村民收再多 ，NBL 的村民还是比斯拉夫人多了大概5村左右。这就是 3TC 准时开弩的威力啊！你再怎么努力击杀我村民，我的村民终究还是比你强军士的还要来得多。只要你的强军士不够果断，不够一波流的话，那你能杀到我的村民哦，是比较少一点点。好，左边四只轻骑兵还是想要找个突破口打进去，这里有机会哦。这个木墙很快就爆了，但是还有52滴血，后面工兵四只有点麻烦，没有打算回头。好，印加这边工兵出发了27支。斯拉夫人哦，勉强来说是他是可以用战矛兵反击工兵回去的，毕竟他有三级的工兵铠甲，虽然没有三级射，但至少战矛兵的额外增伤效果哈，加上这个坦度，稍微还是可以跟强弩对射的，算是很勉强嘛。遇到大量工兵的时候，斯拉夫人还是比较建议升级中头或是重头，还有这个重型弩炮。那一般来说情况，重型弩炮不太会去升级哦，通常都是升级中型投石车或重型投石车会更加适合这个文明。好，左边这个洞最后还是要补起来，这个墓穴硬要挖，这个墓穴是一个隐患，但 NBL 没有太想要理对手的意思。好，按了几支枪队长，可以打斯拉夫人转枪队长，有点想法。斯拉夫人遇到枪队长的情况下确实不好打，
当然这也是要等待对手 NBL 这里还没有成型前还算好打的 NBL 这边成型之后，那就可能正要转重头或是弩炮出来，那就才会比较好打一点这个枪队长。那斯拉夫人的王家侍从对上枪队长，大家说斯拉夫人可能会有利一点哦，但以一个会秀操作的枪队长来说，这可真是不好说。毕竟枪队长呢，他有义工的射程优势，他的手比较短，比较长一点点。如果操作秀得好，然后再配上投石手，所以步兵的话只出剑兵勇士，斯拉夫人可能还是稍微劣势一点点。毕竟我们还是要想下这些搭配组合配兵哈。这游戏很讲究配兵的。好，左边这里看一下，好，25只弩兵，好，3台投石车，4台继续砸，投石车这边看一下，哎呀，砸到了一发，左边这个弩炮有点危险，回头再砸一下 ，OK。NBL 真的不理吗？这个投石车一换四战神咯。哇，这个是什么？这个台是吕布了吧？三英挑吕布，3个英雄倒下，吕布最后也倒下了。这个投石车还残血活了下来，嗨，尴尬了 NBL， 这里没有在控，不是 NBL 尴尬，是这个斯拉夫人尴尬了啊。好，那斯拉夫人这一波打下去之后，时代也稍微落后了。NBL 这边是点下二级农田跟手推车，左边可能是要出来盖堡。好，盖在这个位置。那 NBL 这边越来越打的精致化了，感觉他的打法开始慢慢接近 Hera 的这个风格了。Hera 也是以前跟 NBL 的风格很像，各种强军事就是要硬 A 你，看谁的头比较铁。NBL 呢，他的打法以前也是跟 Hera 相当相似的，现在看到稳扎稳打的打法还是比较偏主流的嘛，还是有转向型打这个开农型，稳健型打法打后期，但 NBL 的后期操控感觉有时候会忙不太过来，对这部分他也可能是在加强练习，就拭目以待 NBL 会不会再持续在这个职业赛里面发光发热。好，斯拉夫人这边是点下了手推车2级挖机，时代上已经落后了非常多了，现在还要等2分半才可以升级好。这里点下螺丝堡垒，让自己的城堡价格稍微便宜一点点，但这坨奴兵应该是可以让这些村民没有办法盖好这栋城堡，变成盗城堡的几率相当高。好，那 NBL 这边要面临一个抉择点，这里要不要点强弩呢？还是不点？如果是要点强弩的话，那枪队长成型速度又更慢一点点。那如果这边后期要打枪队长的话，这边要先升级啊。OK， 那这边是决定要先打奴兵，毕竟这一坨奴兵已经确实拿到一些优势。强弩点下拇指环，还有化学，亲情投石车也是轻轻松松解决。看来这里要被解决了。说好的轻松解决呢？原来是 NBL 工兵轻松被解决吗？他这个失误有点明显啊，没有在控了啊。好，那好，一升上去啊，还是点掉了。OK， 斯拉夫人现在有点尴尬。哎呀，这一坨工兵暂时解不了，解不了，真心解不了。巨型投石机也开始开拆起来了，2栋城堡直接贴在脸上。这里4只跪舔。点下了帝王时代，还有10秒钟，这10秒钟相当漫长啊！这根堡兵道特堡极度不舒服，现在斯拉夫人经济也来到了紧绷，按了非常多的贵族铁骑，但贵族铁骑它的优点是近战防御率很高，那远防的来说的话，跟一般的骑士没什么两样啊，所以贵族铁骑打工兵其实是一个不太好的决定。哎，这里没有洞，要不要第一个房子？这里有洞，这里很无梦想啊，出不去。好 ，NBL 似乎感应到了什么，这里好像有杀气啊，赶快把这个弩兵给拉走。右边的骑士跟斯拉夫贵族铁骑啊，来看一下，人呢？已经绕干了啊，
奥干回家了，抓不到。好，后方的石头其实挖的差不多，但是斯拉夫人农田只要被控住了，基本上就是捏住了他的命脉了，也可以说是捏住了他那两颗啊，哪两颗就不好说了。好，那这边14只的强弩有待继续出，27只的数量慢慢堆叠起来了。下方的巨型投石机继续拆除三根城堡控图。看来印加这边才是真正的斯拉夫人啊！城堡很便宜，是不是？一直盖一直爽啊！但是这根城堡盖的确实有价值啊，控到了两个矿区啊，相当的舒服。好，这边强弩搭配枪队长打正面的话，斯拉夫人肯定会打到头破血流。这边的打法是想要用骑兵加上工程器的策略吗？以走单纯的贵族铁骑的打法来说，是相当劣势的。而且现在贵族铁骑也没有精锐的情况下，跟枪队长打起来也一定是打输的。好，这边抓到少量的强弩，这一波吃起来相当的舒服。好，下方的枪队长开始在骚扰村民了。左边这一坨巨型投石机跟枪队长暂时杀富人解不掉。我觉得关键还是中型投石机啊。中投出来便知有没有。好，这里想要继续绕干，但是后方这里有个洞，赶快围 NBL， 这里反应还不错，这边马上补了一个房子。好，这里再补强一下城门。这里贵族铁骑还在持续骚扰，正面有贵族铁骑已经过来砍掉了海巨型投石机，第二台有机会。斯拉夫人一个双线进攻，打你正面也打你屁股，你家跟你正面我都要打，确实拿到了一点奇效。虽然牺牲了这些贵族铁骑，但是正面的三台巨型投石机的压力已经被解除，现在压力回到了 NBL 身上，怎么办？没有巨型投石机，这里就不能继续推进，这里要赶快转出大量枪队长才有机会摸到巨型投石机。那沙夫人这边的重点也很明显，就是要赶快撒下更多农田，超可能产出更多的贵族铁骑。但除了贵族铁骑的生产之外啊，它黄金也可能要顾一下。贵铁也就知道也是为什么会很贵啊，就是因为它叫贵族铁骑啊，所以它的造价很贵是正常的。虽然它已经nerf过了，已经算是 buff 过，这个造价变很便宜啊。以前我记得一只要85块吧，超级贵的。现在好像一只75块啊，还是70块的样子，跟骑士差不多价格啊。价格来说已经是相当具有优势了，能算是值得一出的骑兵单位了。好，那这边正面硬扛枪队长果然是扛不住贵族铁骑的，数量一定要多哦，这个枪队长才有它的使用价值，零散的枪队长是完全打不赢贵族铁骑的。好，这里有一坨进攻19只枪队长，有植物盾吗？喂，植物盾远防6，哇，难怪这么坦，这个城镇中心打起来像块瘙痒一样。好，看一下这一波，哇，这一波硬撞死了一些，也拆掉了一台巨型投石机。但是枪队长数量开始多起来，一多起来之后，贵铁快要扛不住，后面这边大量枪队长直接走了进去，斯拉夫人前后都在包夹，哎呀，全家爆炸，农田爆炸，左边矿区也快要不保，两台巨型投石机再被拆掉，要进入绝境了。这时候斯拉夫人打出了狙击啊，这个时间点打狙击真是差不多，这个进来真的是暂时解不了啊，你就算解了，外面的家也没了。 NBL 这一波多线打得十分漂亮啊。好，我们来看一下经济的部分，经济的部分呢是应该是由 NBL 拿到资源上的胜利，那食物部分呢还是斯拉夫人领先哦，但其他资源全部都赢了。好啦，那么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咯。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请记得帮上订阅，我们下次再见咯，各位拜拜。